孩子经常揉鼻子、打喷嚏，家长总会忽略的小问题，却是儿童体质的重要表现特征。处于生长发育阶段的孩子，各个器官和系统尚未完全发育，对病毒、细菌等病原体的抵抗能力较弱。那么要怎么改善呢？记住这3点：首先，要确保孩子摄入饮食均衡，多吃水果、蔬菜，保证蛋白质、维生素、矿物质和微量元素的摄入。其次呢，一定要按时按需接种疫苗，可以帮助孩子建立完善的免疫屏障，像流感疫苗、肺炎疫苗、手足口疫苗等。能有效预防多种疾病的发生。最后呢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摄入一些帮助孩子骨骼发育的营养，比如钙片维生素这种，还有调理脾胃的一些，像保二磷颗粒，它适合脾肺气虚导致的消化不良、面黄肌瘦、精神不济、免疫力低、容易感冒的孩子来调理，可以增强抵抗能力。家长们不要焦虑，做好这3点，能减少感冒、咳嗽的发生。